搁这参加银趴的还戴假面银趴是吧？ Lively now, aren't you? You should have put that effort into running. It would have made the chase that much more thrilling. 让我想起了一堆不该想起来的本。就这俩，咱就没点特别的衣服吧？旗袍啊 ，JK 裙子之类的，没有吗？哦，这是父亲的夹克，还以为是我给他买的呢。我操，罗斯这个腿，这世界将会对你温柔以待，普通普通吧。来看看这个《生化危机》的后面的剧情，看看他女儿。Sorry, I'm late. 老牙是谁？ Okay, I'm just enjoying the day. 这孩子长得也太快了吧！这才过几年啊！ It's not about Chris wanting me to join his operation because I already told him that's not happening. I see what he puts you and the rest of his Hound Wolf squad through. No, thank you. It's not about that. 紧身牛仔裤，这身材，岳父，你死得早啊！ I worry about you. How is how are things at school? 应该不是营养好，他不是吸收了那个母体的能量吗？说白了，他也是个蘑菇人。Hey, uh-uh. 蘑菇孩子。You are not a freak. 蘑菇怪物，好吧。I am. 奇了怪了，他吸收了那么多营养，长得是挺高的，但是他这个胸怎么不怎么发育啊？学校所有人跟他保持距离还行。So. 交心的朋友还行。要不要刚交的朋友 ？Talk to about what? How I'm hardly even human? How I'm some kind of horrendous? 不是人类，是蘑菇。But hey, it's okay. 蘑菇人。I hardly ever murder my friends. If there were a way to 去除力量还行。去除啥？留着挺好的。这可是你爹给你的。还想立刻去除还行。All right. Well.There's something I need to show you. You already know about Miranda and the mutamycete. 去除干什么？有那么强的能量，力量不好吗 ？Like me. Exactly. What you don't know is that we recently found some of her research. Apparently, she discovered a purifying crystal that can remove the mutamycete from its host. 可以移除哎。Purifying crystal. 给你净化掉是吧 ？We might be able to weaken or remove your powers entirely. Are you kidding me? No, no. But her. 她笑起来好漂亮哎。However. 罗斯笑起来。I think I have an idea. 还挺美的。Where we can find the rest of her research. Let's do it. Let's find it. Where is it? In there. 咦，这他妈一看就是触手是吧 ？It's a fragment of the megamycete. It absorbs and stores memories from people.不是，罗斯是想跳进这个罐子里边是吧？那不就成了本子了吗？触手本啊，这不就是 ？Wait, what do you mean enter its consciousness? Okay, so 罗斯啊，上了 PC， 想穿什么就不是你能决定得了了。有没有罗斯的这个衣服 mod 呀？一定有吧。一定有吧。You sound crazy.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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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ose, but not dangerous, right? Think of it just like walking through somebody else's. 哎，有帽子吗，家人们 ？You really think this? 咱要不装个帽子再玩吧？就是说 ，What do you have to lose? 泳装之类的，装完之后再耍。How do I even do this? Shit, I don't know. Try reaching out to it.这不安全吧，家人们。OK。合着我们游戏的体验是从这个记里边再打斗吗？怎么着 ？Fine。What the hell？ 于淑一长得一点也不像他爹。Oh my God, Rose is。在水里边，还行啊。这剧本怎么那么像？那个动漫叫什么来着？《原之空》是吧？《原之空》里边，妹妹不也掉进水里边了吗？
看得出来罗斯很喜欢他爹，一直穿着他爹的夹克的，长得确实有一点点像妈妈。I'm still here. Kay. Kay. 不是人呢？发生什么事儿了？ Where are you? Kay. 那罐子也没了呀。Isn't right. 不是，这是真实世界吗？还是在梦里边？寻找我们的水晶，没了呀，消失了呀。Wait. What? What? 是在梦里边，应该是在梦里边。你看，这一开门就进入到一个另外的世界了，铁定是在梦里边。扯，伊森双下巴好吧，他女儿单下巴呀。不对，我哪来的手电筒？奇怪了，怎么是在地？哎，这不是村庄的那个地牢吗？这是什么？不如快一点，下一个就是我，我得拿到那个结晶。这梦回地堡哎。我也不知道 DLC 吓不吓人，应该不吓人吧。好恶心呢，死宅真恶心呢。Let me out. 谁？ Is someone there? Dangerous here. 危险。What is? Why?Hang tight. I'm gonna see if I can find a key. 等着，我给你找钥匙去。没看见有钥匙。果然还是在梦里边，这有根针哦。拿不了，我还以为是加血的。这一座，它的 DLC 怎么加血啊？还是？这什么？干嘛呢？搁这摇摆你就看着不爽是吧？我操，这上面写的 Rose， 女主的名字。哦，继承他爹洗手。你也是洗手战神，小战神是吧？怎么还踩进去了？不要吧，真玩触手普雷啊！哇哦！罗斯跑得好慢啊！那走得好慢哎！罗斯，操！这是什么普雷？牢房还在吗？哦，还在。我以为牢房已经被吞了。也是呢。有张画。What's this? 这是什么？三个女的跟一个海豚。这是那吸血鬼？那三个。哦，哇！
谁救了你？ Thank you. That was a... 这谁？双胞胎是吧？双子是吧？一个姐姐，一个妹妹。Who are you? I'm Rose. 啊 ？What's going on here? Must keep moving. 一个是邪恶， But... 一个是 Too dangerous here. 纯洁。多核处理器，双核是吧？好家伙，你这宿主里面到底有多少？话说那个老牙不是有那个宿主吗？就很危险。万一生化，万一那病毒又爆发了怎么办？对不对？万一泄露了是吧？长得跟容器一样还行，伊利亚是吧？ Hey, wait, where are you going? 这黑丝，哇！这黑丝，经典留一份就是不消灭干净。这怎么还有？几个呀？哎，这不还有？好家伙，嫩爽！这个地儿在哪里？告诉我在哪儿好吗 ？Hey, are you listening to me? The switch handle's missing. 请问这个地方在哪里？就。找什么呢？快点找到那个把手，往里面走。这边吗？不要抢，等我找到这个地方，咱们直播间的观众一人一个，好吧？不要抢，不要抢。人人有份，人人有螺丝拿，好吧？你们可以享用这个尸体，是吧？我操！这归你们了，好吧？这归你们了，格局打开了。好家伙 ！What the fuck？ 噬魂怪是吧？什么？哈利波特呀，我去，我撩一下手他就死了，看还行吧，这白白的是什么？人形闪光弹是吧？闷的太慢了吧！我操！完了！
没血了。No way！ 我操！我操！毁容了！毁容了！哎！你挡道啊！暴风吸入是吧？这不就是那个地下吗？这不就是村庄地下吗？让我也吸一口。No, stay back. 呀？暗门是吧？我操！我过不去了呀，挡我路怎么办？你这刷在前面的有问题吧？得碎。对，直接做呼吸回血，看齐 COD 好吧。什么 COD 呼吸回血？哦，这边，你看，这就回满血了，就离谱。好、哦，我们又来到这个大庄园了。请问那几个人还在吗？怎么还有人能给他写字沟通啊？不是敌人。Okay. What were those things? What is happening here? How? What is this? Where am I? 这什么呀？怎么还写字聊天流？ Not until I get this out of my body. There's a crystal here that will remove the mold.I need to find it, and I'm not leaving until I do. 给主播发弹幕，操！ Who are you? My guardian angel? Sure. Do you have a name? If you're an angel, then Gabriel, Michael. 搁这给主播发 super chat 呢，是吧？What now? 这个字儿好酷，哎，有存档点，先存个档。These poor things. 真可怜。洗手液，家人们，兄弟们，该洗手了。哇，你也是洗手？哎，你这也太……子承父业是吧？你也洗手？真的就祖传洗手哎？就爹也洗手，女儿也洗手，真的是纯洗手，洗个手血就会满了。鉴定完毕，亲生的。哇！ Looks like we caught another. 搁这参加银趴的还戴假面银趴是吧？ Lively now, aren't you? You should have put that effort into running. It would have made the chase that much more thrilling. 让我想起了一堆不该想起来的本子剧情。
pity. 银趴是吧？你不准参加银趴。自保家门。Let's see how fast this one is. Find her! Hunt her down! 话说这一座门有武器吗？我很好奇。伊森能使枪，我们使什么呀？这是啥玩意儿？呜呼！这也是墙吗？需要武器，枪还真的是枪啊！他才几岁，他压得住枪吗？不是他，他才几岁啊 ？What this? What the fuck? 这什么超能力？我的天！游戏结束。魔法是吧？枪支恶魔是不是？我操，他这小女孩会战术换弹，我的妈呀，离谱不？他那个换弹动作，你知道是谁的吗？是伊森的换弹动作。They're gone. This must be the crystal.大块的结晶正在散发着幽幽蓝光，大块结晶是吧？哦，这个地方要机关要装东西。三个蒙图等待的面具，金银铜。三个人装满面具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个水晶了。不是，为什么魔法手枪还需要子弹？这个是需要钥匙，这样就能拿到喷的。重复利用素材是吧？钳子。子弹。这个怪打哪好啊？这是头吗？他女儿是战术换弹，哎，离谱！对，我也在想，既然你能给自己的能给他变手枪，你就不能给他变个加特林吗？我不能。What? So I'm on my own? Great. 他送了我八发子弹，是不是有点少啊？八发也太少了，抠门啊！才给八发，这不给个八十发，八百发都不够我射的。魔法有限性。
哎，这个是铜的面具。Core. Core. You mean that gross lumpy thing? How am I supposed to break it? 用你的力量。Show your power. I literally came here to get rid of them. 吴树乐赠送了一个小花花。Okay.确实跟那个活体脑细胞的存档点好像，不对，跟活体脑细胞的那个加血的地方好像啊。What's that?他都能变出手枪，就不能给他变个那个大炮珠出来吗？这需要什么？火药。上楼吧。咦，好恶心呢。记事本，这玩意儿都没人看。那么多怪，没有办法闪避耶。说好的用我的力量打开盒呢？女主使劲儿，变个里昂还行。No way, I'm waiting through that. Maybe I can find a way across. 提嘴。掉下去是不是就变尖通鹰了？嘿嘿。什么尖童鹰啊，搓什么都不用开枪润就完事了。现在罗斯根本就没有杀敌能力，而且这个玩意儿看是无限变的。好像到了拿狙的那个地方吧。这不是八里边拿狙的那个场景吗？是我匆匆搭赠送了一个小花花。这啥玩意儿？螺变异瓶。干啥呀？ So, what am I supposed to do? 这不是以前装他装女儿的那个盒子吗？女儿分成了五块，巨恶心。这眼睛颜色变了。All right, let's see if this works. 他眼睛是不是越来越蓝了呀？以前不是这个色儿吧？外挂激活，家人们，游戏正式开始。什么鬼？我的妈！哈！我以无法小仙女的方式命名你们，给爷死！操，绷不住了！波罗波罗蜜。变成你原来的模样吧，魔术卡。What the fuck？ 啊？这没事儿？这什么蘑菇超人啊！我天啊，真马里奥啊！哎，这是马里奥女儿。If I
can't get around it. I need to get rid of it. 变成你原来的模样吧，小鹰啊，这是。啊，什么逼动静？变成你原来的模样吧。这是什么？大容量弹匣，行。好家伙，你爹当初找这一个零件，你知道多难吗？我笑死。你知道你爹装一个配件有多难吗？到你这儿，好家伙，摁下就装上了，你爹得活活气死。哎呦我去！合着我是这个房子的清理工啊，家人们，我到这个地方来就是为了清理房间，让这个房间变得干净，是吧？这个房间脏成这样，我只需要把它们变干净就可以了。什么玩意儿啊，我真吐了，我是整个宅邸的清洁工啊，看来我用我的力量做美化，这他妈是女仆干的事儿啊。家政人员是吧？绷不住了。超能力女仆，天津女仆，多秀精啥嘛，吃了吗？物以类聚是吧？天津子墨，天津麦，手榴弹。什么怪、啊、女仆不也得穿大裤衩子吗？是吗？来净化一下。这不得摔坏了，我靠，你别再给这个铜面具给摔脆了，摔脆了就记了。拿到一个了，还差俩。足音，足音，足音，你看看我呀，足音。足音，你看看我呀，我难道就不可爱吗？足音。这门到底是拿什么玩意儿开？钻石吗？可以回去了。Go back home, go back home。哎，哎，这什么时候给堵上了？为什么罗斯跑着跑的时候总会低下头啊？你看，看见没有？大地球急停是吧？
休息，现在还不能休息哦。有问题？他就应该在墙上画一个问号，问号。拱火是吧？Reason I came here hasn't changed. I need that crystal. Thank you. 给你洗手液，操！你都能直接给洗手液了，绷不住了。给我来一车。变成你原来的模样吧。这边的怪消失了，而且这个超远程就能控制，就离谱。这里边有什么？哦，在这儿了。哎，不对，这也是要石头的。笔记，我什么事都不记得，难道我是谁？从哪儿来？我通通不知道。记忆就像这张面具后面的脸一般，碎得七零八落。唯一剩下的感觉就是这股渴望。渴望看到别人痛苦，看到他们眼中的绝望。哦，这个是那个公爵的写的笔记，没看懂公爵写了个什么东西。这不是吸收吧？这是消灭吧？怎么看都不是吸收，好吧？那吸收不应该是往我这手上面吸吗？这是什么？手绘地图，好家伙，真的是手绘，他真的就是拿手绘上去的。这是什么？画，少张画哎。怎么了？青蛙确实吃蝴蝶，你以为？难道不是吗？哦，这边是这边的路，哎，完了，开了个破门。这还有距离限制，超过5米就不行了。蜘蛛也吃蝴蝶，但是我不知道另外一张画是什么。哎呦，好吃吗？这个地儿的盒在哪儿呢？哦，在这儿。My word, you're just full of surprises. I need to find the hip-strapping brute to do it.哎呀！那些终究追着我就到这儿了。那个单眼钥匙在哪里？应该在某个地方。好家伙，还有这能量，牛啊！哦，另外一瓶在这儿了，拿着。变一瓶二。Looks like there are more of these. 你变强了。他这个右下角的这三个豆豆是什么呀？慢动作还行。哦，
不是技能点，这个是慢动作，它可以让敌人变慢，可以让怪慢一点。什么石庭学院啊？白鼠尾草能造什么？浪费我子弹。等会儿，扫点子弹。你看他女儿还是战术装填就离谱。这小鸟的换弹动作也太专业了吧，年纪轻轻就会战术装填。哦，有单眼钥匙，不容易，终于能开门了。哎，我就不用。这个地方的盒在哪儿呢？你脑袋都他妈塞墙里边，我怎么打，大哥？这脑袋。白昼总会到来，赠送了一个粉丝团灯牌。哎，这脑袋可了劲儿了，往墙里边塞啊，就不让我打啊！我真无语了。没有见不到他，这个是在梦境里边，不是在真实的世界里边，这是梦。所以说你不可能看到夫人，只是场景长得下不多差不多。这跟 VR 赛的应该是。我是不是能开一楼那个柜子了？赠送了一个小花花。他在梦里边，现实里边睡在我的腿上呢，睡在我的大腿上，好吧。睡在我身上。先塞一个面具吧。这有顺序吗？最底下应该是铜。哈，最底下不是铜？哦，左边是铜。没事，他不在直播间。补偿器，再造点子弹吧。是有点浪费了。还有哪个地儿需要这个钥匙来着？我也忘了。什么死路？那没事了。有河吗？没有。
后庭吧，听着怪怪的。I'm trying, but it's hard when I'm being hunted by a demented giant and his creepy minions. Yeah, I guess I can't fight them all. 忘了存了，一会儿再存吧。这是什么？银面具在，看不清在哪儿。单眼门地下室深处。好吧，就这儿。啊 ，no！ 浪费我一发子弹，不，不。什么东西 ？HH 十二下划线赠送了一个粉丝团灯牌。这个怪下去了，但是我刚上来啊。小兔子还行。死变态还行吧？哇哦！地下室不就搁这儿吗？哎呀，溺水，高调，剑，溺水是哪个？这不像是溺水，这个是溺水。行了，开了。可是你这池子里边已经没有水了，场景不还原，是以前有个池子。哇，蘑菇人就是牛，就摔屁事没有。蘑菇人身体就是硬朗。软绵绵的是吧？俩怪干可我一怪，还能填充哎，没血了已经。行了，有了。手榴弹还行。
感觉对他没有什么卵用呢。算了，你这个怪还是跑了。我以为手榴弹炸这玩意儿还有用呢。我也不知道他无敌呀、啊，还以为能炸掉点血呢。这么强，讨我的巴雷特来！补一下。这边还没去过，造个药吧。没血了，死路。说个锤子了，说了没说好吧？哦，终于可以存档了。哎，画有了。这边怎么这破卷还越来越多了？润啦润啦，哎，不是这个钥匙吗？好吧，现在就差一个面具了。这个银的放在哪儿呢？底下吗？好吧，金的放在底下，银的放在右边。上面那个是钻石面具吗？怎么看都不像是钻石啊。上面那个有点像青铜。摆画去。蛇吃青蛙吧。讲道理，有的青蛙不怕蛇多。应该是吃老鼠啊。Did he make these puzzles to mess with me？ 哎，散钥匙获得了。哦，三钥匙里边就可以获得黄金之面。下楼去，不用拿，它自动就拔出来呀，大哥。这自动就拔出来了，插都没插进去，好吧，都没有严丝合缝，怎么能拔？能不能塞上去呢？你要是捅不进去，你就不拔出来了，是吧？我好家伙！给了把喷子。Ghost Rule 赠送了三颗小花花。M18。Shouldn't make things easier。94。
哪个地方有门来着？我给忘了，左边是吧？体内。三眼钥匙插。是的，没拆。生锈的零件能干啥使？不用无限，过了。面具，我来啦！行了，拿到金面具我就直接拿走完事，拿去卖钱。Easy peasy。你往哪儿塞的？哎，这金面具塞哪儿了？怎么浑身都是血？啊，这就给抓了？哈！我刚拿到金面具，这就剧情杀了，还监禁 play， 我真服了。我一看见那么多眼睛，就让我想起了《边缘行者》里边那个反派，反派叫什么来着？那个想到荒坂高层当。上班的那个人，我记得他的右眼有三个，还是左眼有三个来着？法兰蒂是吧？看见这个面具，我就想起了法兰蒂。What the fuck？ 这么多盒，他让我找真的可以行吧？这个完了，这一座没有刀，桶打不开。哎，存个档。I was hoping for a pony, but I guess this'll do. 这给的也太少了。先补个石亭吧。不是，你自己低关玩那一关，你过得去？你搞笑？
他那个提示跟个屎似的。做回个面具装完事儿。开门啊 ！Yeah, I can finally get rid of these powers, but I have to admit, I lived with them for so long. It's kind of weird to let them go. I know, I know.就告诉 boss 战，素米艾森给赠送了一个小花花。不是拿到石头不就结束了吗？我寻思，难道不止这一块是吧？什么瞬移怪 ？You've more than earned this reward. Almost looks like the real thing, doesn't it? What? 操，这假的开行吧 ？It's a replica, of course. Nothing that valuable. 什么魏公侍郎 ？On this stratum. Did you really think I'd give away something so precious?I had to bait the trap with something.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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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梦境有够长哎。Comes the real fun. 真正的乐子来了。The perfect place for your demise. Let the show begin. You're kidding. I have to fight him. 啊，这怪不无敌吗？哦，能打了。你这个手怎么这么眼熟啊？抓人这个动作怎么那么眼熟啊？感觉在哪里见过。没有草了。他妈用你教我玩是吧？ I thought you'd be more of a fighter. Run, rabbit, run, run, run. 操控我玩游戏是吧？你在教我做事儿。I admire your tenacity. Futile. 这血太厚了吧。Is he dead? Did I do it? Well, look at you. 没了。So much feistier than those other little rats. This. 应该没死。I'm to shake things up.
润了润了。这门我就不该开、啊。我操！二级盾是吧？我刚补的血呀、啊！我刚补的血呀、啊！让我过去行不行？我操！攻击范围是不是有点广？打不着？哎，不对啊！打上去冒火星的啥意思？这个腿能不能往我这边靠一点点？那就不能是右腿，非得是左腿。他也没事儿啊，走了开行吧。Don't let her get away with that. You call this a show?大哥，你弱点。哦，后背。怎么又走了？哇，闪现秒杀还行，真服了，坏没子弹了。这射速。Enough with the dilly-dally. Finish this.手枪伤害不够啊！哎，够，勉强够。Useless creature, such a disappointment. 感觉不用 boss 了，你一屁股就能把我们压死了。Your imminent demise is inevitable.往哪儿撞？这不死路吗？他给我指引了一个空气墙的路还行。他给我指引了一个不存在的路。又来一次，这怪应该还没死。哦，他直接把村庄豪宅的局给跳过了。
I don't want to leave. Not until I find that crystal. I'm tired of being a freak. I want to have friends. I want to live a normal life. Without this curse. If that purifying crystal can make that happen, make me normal, then I'm not going back until I find it. Yeah, so. All right then. 哎，前面有没有打字机啊？存个档。这不是那什么的路吗？记得那个生化八的那个叫什么来着？魔术师，是叫魔术师吧？后边不应该魔术师那庄园吗？废场景再利用是吧？可是我记得那个魔术师不是死了吗？哦，人偶师，还是是魔术师是人偶师啊？不是早嘎了吗？Where I've seen these monkeys before, but what the hell? 别告诉我人偶是他家没有打字机，那咱们就记了。知道是梦啊，肯定是梦啊！他都说的越深越难逃出去，这不盗梦空间吗？Something seems different. 这光打的死亡大光。Okay, this is weird. 欢迎。哦，存到哪个这儿了？行。